一起看看德国大学食堂的午餐，进门拿个托盘，玉米淀粉团子，来几块。呜呼，外婆烤猪肉，啤酒酱浇上去，放心，吃不醉。米饭来一大勺，浇上肉酱，终于不是红扁豆了。蓝莓酸奶来一碗，蔬菜不能少，饮料还是无糖可乐。今日消费10.3，准备开炫。这个烤猪肉我真的太爱了，肉质非常的软嫩，啤酒酱是德国菜的特色，咸香浓郁，跟肉搭配非常绝美，吃好饱。喝不完的饮料装进兜，光了盘的盘子去回收，明天见，拜拜。